观察水箱或加湿棉上的水垢结晶程度，若水箱底部或加湿棉表面出现白色颗粒物，可放入适量柠檬酸除垢剂进入机器内水循环。根据出现白色颗粒物的区域大小，使用2-3袋10克柠檬酸除垢剂，约20至30克。水箱中加入3/4的水量，将适量柠檬酸除垢剂加入加湿器水箱中，开启机器，工作15分钟。15分钟后，将机器关机并切断电源线，取下加湿棉和滤芯，在流水下进行清洗，清洗至表面无明显杂质，水箱内的水全部倒掉，清洗水箱。重新加入3到5升清水，滤芯和加湿棉放入机器，开机运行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取出加湿棉和滤芯，在流水下清洗，清洗至表面无明显杂质，倒掉水箱中的水，清洗水箱，放入清洗后的加湿棉和滤芯，水箱中加入清水，装配好整机，即可开机正常使用。注意，机器在正常工作5至10天，建议清洗加湿棉，并使用适量柠檬酸除垢剂清洁整机。使用柠檬酸除垢剂能够有效防止加湿器内水垢堆积，对机器使用寿命有明显的延长效果。科西加湿器 WR 拆卸安装及清洗。拆卸部分：取出加湿棉，取出滤芯，拉出机身右下侧拉手，提起主机，紫外线灯珠彻底消杀细菌，水泵进水口出效过滤大颗粒杂质，水箱下沉位制造水箱最低点。清洗部分：清水冲洗加湿棉，清水冲洗滤芯，擦洗水箱。安装部分：确认机身右下侧拉手处于拉开状态，将主机安装到水箱上，推回拉手，将滤芯放置于机身内部凹槽处。安装加湿棉时，注意观察加湿棉底部小孔，对准机器底部小孔。安装加湿棉，将风格栅放置于机器顶部。